这最后一颗蛋孵的有些久，孵了差不多都20天了。不过从前天晚上开始，这小伙子好像终于舍得要出来了。后来半夜给他检查的时候，听到里面有小鸟在叫，然后咱们还是用老办法给他开了个小洞，把他放回去继续孵着了。经过了整整一天的沉淀，这家伙好像终于要出来了。我都想着，如果他再不出来，都要帮他一把了。因为距离他捉壳到现在已经过去1天1夜了，如果他还不出来的话，就需要人工干预了。虎皮一般孵18天左右，这个孵了20天，我都一度怀疑他在蛋里出了问题了。还好咱们把他等到了呀。这个就是小伙子这一窝最后一颗蛋了哟，马上四兄弟就团聚了，现在就等待他破壳而出了。整个破壳过程还是挺长的。害怕它失温，咱们把它放回去了。看这个蛋，现在在疯狂动，说明这小鸟在里面使劲啄壳嘞。时间又过去半个小时左右了，好像也是到了最后一步了，蛋壳啄得差不多了，应该马上就要出来了。这个破壳也是个体力活哟，没个几个小时出不来的。下面咱们就来一起静静等待。看他是怎么一步一步爬出来的。这小翅膀上粘着个粑粑，还是粘着个蛋皮呀？有点分不清哎。还差最后一步了，加油，小伙子，马上就能和你的兄弟见面了。当然，大家看的时候也别忘了把"加油"两个字打在公屏上，咱们一起来助力小鸟破壳。时间就这样一点一点过去了，整个过程持续了40分钟左右，现在还差最后一步了，咱们再来一起静静等待吧。最后看他难受，还是忍不住帮了他一把。现在已经顺利出来了，又过去了2个小时，咱们把它拿出来给他喂第一次奶，已经拉了第一次粑粑了。第一次给小鸟喂奶一定要稀一点啊，朋友们。把这个电解质和益生菌加进去，帮助它建立这个肠道的菌群，以后没那么容易积食。顺一下，感觉都快捏不住它了，要掉了。这种小鸟就是刚出壳特别难喂，喂过一两天以后就好喂了。再给它吃一点。还是很乖的啊，把吃的放嘴边，它就知道自己喝了。擦一下。喂饱后就把它放回去了，今天晚上就让它在孵化器里过吧，明天早上再把它拿出来。
和他的三个兄弟会合。咱们想看他后续成长的朋友也记得点一个关注，感谢大家了。